大家好，我是香料小妹，我是香料阿姨。视频开始之前，请记得点击订阅关注我们，开个小铃铛。CC 字母也给你准备好啦。OK， 我今天要讲这个话题呢，稍微有一点沉重。然后，其实关于这个事情，我也看了很多新闻。毕竟这个事情其实才发生了2个星期，是发生在今年10月29号，就是韩国梨泰院的那个事情。梨泰院，梨泰院那个踩踏。Ready go！ 我想大家就是肯定都比较。就网上很多资料都知道具体发生了什么，然后这是截止今天视频，我们今天做的视频是11月14号，就今天早上最新的消息就是这个事情总共造成了158人死亡，因为今天早上有一个他每天有加的什么，就是重伤的人有不治嘛，对吧？今天最后就是今天早上就是有一个重伤的20岁的女性又被判定为死亡，然后就是总共就是现在事情发生了158个人死亡，然后196个人受伤。各种重伤、轻伤，就是现在说是还有10余人是以重伤的状态在医院接受治疗。然后呢，这158个人里面呢，是132名韩国人，26名外国人。这些外国人呢，有来自伊朗、中国、俄罗斯、美国、澳大利亚等各个国家。然后其中好像现在说是有24个人已经是回到了他们的母国。然后就是关于这个事情，吓死。就是不是遗体是回了母国，就是运回去了。然后这个事情好像当时的时候，我不记得具体是哪一个国家了，反正好像是东南亚的某个国家有一个家里面的人发起了一个募捐，因为他们没有办法家庭没有办法支付这个钱，让他这个遗体运回去，所以就是那个时候在网上就其实客死他乡还是蛮就是这真的是一个很。而且你本来就是一个很开心的事情，你去 party， 对，关键是这个 party， 嗨呀，对，关键是这个 party 多数死亡的都是年轻人，而且韩国本来就是一个出生率非常低的国家，非常低的国家，就是这个事情就会造成。我们不能说他们国家造成什么影响，毕竟我们不是他们国家的人，就是我们只能是从一个旁观者的角度去说这件事情发生了什么影响。因为在整个死的中间有一个是中学生，然后5名高中生，这么小，对，就很小很小，越是小越是那个，你像我们这样。你话不能这样说，真的，他那个事情嘛，就是我待会儿简单的告诉你一下，这个事情发生在一个多么狭小的地方，然后就这个狭小拥挤，我看了一些视频，我是觉得这个就是，你知道这个人都这样叠起来之后，你拉都拉不出来，拉不出来的嘛，拉不出来，就感觉像是锁死一样的，知道吧？这个事情其实是发生在一个就是非常小的一块面积里面，我就大致把这个事情，大致把这个事情跟你说一下，就是它其实是今年10月29号发生在韩国梨泰院，晚上发生在韩国梨泰院的一个万圣节踩踏事件。这个事情呢，就是梨泰院呢是一个，就是梨泰院是在首尔龙山区，你知道那个美军是有驻韩部队的，然后2017年以前美军的那个驻扎点就是在梨泰院附近，所以就造成了梨泰院是一个非常国际化的地方，就是因为这些美军大兵放假了就会去嘛，所以它就是慢慢形成了这样一个，就是你可以吃到各国美食，你可以去泡吧，这是年轻人非常喜欢的一个地方。但是老一辈保守的人嘛，就会觉得，哎呀，你懂的，就太过奔放了。反正就是它是一个不能说是一个非常争议的地方，但是就是说一个就是怎么说呢，就是一个非常年轻人的地方，而且非常多外国人愿意去的地方。然后今年10月29号的万圣节呢，是自新冠以后就是第1年减少了，刚开。其实他们去年也有，就是新冠是2020年嘛，2020年20就是你要算那个万圣节的话，是2020年万圣节没有办。去年他们说好像是可以戴着口罩去的那种小范围的，但是去的人肯定也是很少的。他们说蛮多，但是因为你毕竟还有很多限制政策嘛，今年是没有口罩。没有距离限令，就完全就是也没有什么疫情，就是完全开放，就等于说年轻人就觉得说，哇，我可以去 party 了，我去嗨，对，我是去嗨。然后这个事情呢，就是发生在那个龙山区有一个叫汉密尔顿酒店旁，然后它旁边呢是有一条通向，就是梨泰院是那种
小路，就是小沟沟巷巷的那种小路，然后它旁边呢是有一条就是通往主路的，我们这样说就是最繁忙的路，因为你要去主路上面肯定是有地铁站啊，有公交车站啊什么，大家都要往里面走。事情发生的地方呢是一条算是比较重要的路，就是它有50米长4米宽，但它是一个斜坡，就是下斜的。对，就是没有怎么说，就是因为你知道韩国是坡嘛，就是你主路如果往里面走是上坡。那但是对于你里面的人出来就是下坡，对他那个事情其实是有一个惯性，对他其实的事情其实发生在这个下坡，然后他这个下坡是有多小，是最终事情发生是在一个5.7米长3.2米宽的地方，就是10来个平方，18个平方左右。他说他们当时挤了差不多300-400个人，叠了6、7层。就是人叠人，活压死。对，就是窒息嘛。有一个亲历的那个人，他就说他其实也是在这个正中央，他说他的感觉不能呼吸，而且他是看着旁边人慢慢断气的。我觉得这个事情就是这个事情就是一个人叠人的事情，其实就是，然后就是然后这个事情又扯到了一个，就是他们韩国人说就是他们政府办事就是预计。偏差，或者他们没有做一个准备，就是他们明明知道他们那天会有这样的活动，是需要有警察去去维护。没有，那天其实我看到，你知道最可怜的事情是，当他们事情一发生，大家肯定打这电话啊。第一辆救护车是在10点29分的时候到的，10点29分到的时候，他们就是我还看到我因为不是在现场，我很多事情只能从视频或者这，很多人刚开始看到这些救护车之后，他们以为是 cos。就是万圣节的 cos，我看到有一个非常就是视频，是他们还在救护车旁边就嗨，你知道吗？就是他们也没有人让道的。对，因为他们不会觉得这个，他们就是没有意识到这个事情严重性。有一个视频看得我非常难过，是有一个警察，他在那个人流里面，他就跟他们说啊，拜托啊，前面发生事故了，大家闪一闪。没有人听不到的，你就只能回到了旁观者效应，你就只能看到他非常绝望，你就看到很绝望，因为大家都很嗨嘛，毕竟关了2年多了，就是有一个出来玩，而且大家自己管自己嗨，对，而且你想那个你拍的时候肯定旁边很多音乐啊，各种你完全又一是他太渺小了，你根本听不到他在讲什么，二就是你管你自己嗨的时候，你不会去在意，然后但是就是。网上其实还是有很多谣传，说是有人助推啊，有人故意这样造成这些我们都不去评论，我们只是就事实，就是可能看到那些新闻报道嘛。然后它整个事情呢，就是它其实10点29分第一辆消防车到它整个第3阶段，就是它这个就是他们说那个他们政府预警总共分了3个阶段，一个是就是10点43分的时候是第1阶段响应。然后他们就是在路上成立了一个就是抢救站，就是说就是要把人拉出来嘛，就是要去抢救。但是那个时候还是歌舞升平，就是你抢救可能在那一堆扎个堆在抢救，但是店还是营业，对，旁边嗨的还是嗨，他们没有意识到，对，然后还有人在源源不断的来。还有个人在源，那你想万圣节肯定想说大家要玩一个通宵啊，很嗨，然后10点多11点的时候不是正嗨的时候嘛，就是气氛要起来了嘛，对吧？然后11点13分的时候，他们才进行了第2阶段，就是他要求所有的商店、酒吧全部停止，已经2小时了。1个多小时，就是，但其实这个事情发生可能已经很久，他们说就是10点多的时候就有人，9点多又有人报了，说这边人太多了，就是想说就是能不能有人来管我们一下，但是就是就他们觉得有反应也是慢嘛，然后我看到很多视频嘛，就是地上都是躺着的，然后所有人都在给认识的不认识的做那个心肺复苏，其实这一点我还是蛮震撼的，因为我就是那时候我就看网上他们聊天嘛，就说为什么韩国人好像所有人都会做 CPR， 应该是叫 CPR 心肺复苏，因为他们当兵的时候学。韩国人对，韩国男的都要去当兵，所以他们都会要学这个急救，所以就是你其实知道现在很多公司也会定期的找人去培训，就是去自救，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
对，就是因为说是心脏骤停几分钟之内做心肺复苏救过来是很大的几率很大的。然后就发生了这么一个事情嘛，然后就是他们说就是这个事情为什么还会扯到一个政府的问题，是因为他们觉得这是一个自发性组织的活动，所以政府没有派足够的警察。但是如果你是自发性组织的，政府也不知道你有组织。对，就是这个问题。因为他们举了个例子，就是同个月10月中的时候，也是在梨泰院，当然不是那条街，就是在梨泰院，他们有举行一个梨泰院地球村节的活动。那这个是通知？对，那个是政府规定的，所以他们去就是备案了，所以才有人来这个活动。但是你知道，梨泰院这个活动其实已经是默默的成为了一个韩国年轻人中的传统。就是其实它是一直有的。那你万圣节已经就是成为一个。对，就是你每一年其实都是有这个事情的，但是为什么就是说今年会造成那么大的踩踏事故？其实就是安保是有一个比较不可推卸的责任。对吧？而且里面就是你读了很多故事嘛，有一些人是为了去救人而把自己搭进去的。就是我读了一个，就是他们以前一个就是选秀选手，就是可能说现在是在新兴演员，就刚拍了新戏。那个小明星那个男的。对，他其实那天根本就没有去，就是他那天没有去那个活动，他只是拍完戏回家路过的时候才看到的，他去救人，结果把自己搭进去了。然后就是还有很就是上面就是你可以去看一下，有很多人就是拍的那种视频，就说我的朋友在我的旁边慢慢失去温度。太恐怖了。他们都是窒息的，其实都是窒息，对，他们肯定很需要那个事后介入的，因为就是他们就是很多人是被压迫致死。因为你看你这个呼吸的话，你是肺是要大小就这样要心的，就是要有一个这样，你就被压了之后就是你弹不出来。所以在这里呢，正好可以教大家，我也是看到的，就是如果你碰到了人挤人的情况下面，你可以做一个事情，就是你这样，你双手搭肩。为什么？因为这样的话可以在让你和别人之间营造出了一个呼吸，一点点，对，一点点呼吸，就是你最起码能呼吸。我们两个上手搭肩，我们两个有2倍这样的。就是他的意思，就是说你这样的话，最起码你这边有建了一个你可以自己呼吸跟别人，因为你再这样，你不可能再这样贴，你也有一个。有一定的那个对，因为我看到很多人还有说什么让我们人口起来就卷起来，可是当你已经被叠起来的时候，卷起来的时候你卷起来下面，对，它已经是一个下坡。对，卷起来，我觉得就是可能在特定的情况下卷起来是有用的，但是如果真的在你在行动的那个状态下，人就其实很简单，你就等于是保护自己嘛，你就这样双手摊，就给自己建立一个可以呼吸的，对吧？然后这个事情呢，又我可以牵扯到一个是2014年发生在上海的外滩的一个踩踏事件，也是对，也是活动，也是跨年，人太多的地方不能。对，2014年12月31号在上海外滩诚毅广场发生的一个踩踏事故，然后那个事情呢是总共是造成了36个人死亡，而且也是一个坡。你坡的时候人会这样，对，因为你下坡的时时候人就是会有一个惯性，后面一推你就会把，因为就感觉这动作就是对，你是把你是这样去压前面的人，你前面那个倒下了，前面没站起来，然后后面就会摔跤了，而且你后面的人可能会有一个视觉盲区，就是他不知道你前面发生了什么，他可能就是哪怕他看到了你这个，到他做出那个反应其实是来不及的，因为你是呈一个下坡，这个重心是往前的一个状态。然后就是这个事情之后嘛，上海其实这一点我还是觉得蛮好的，就是他们出了一个过马路的人墙战术。就是当以后再碰到这样大的节日的时候，他在就是这样的，就真的是感谢我们一些武警、警察这些人，他们在就是这个事情发生之后，大家可以看这张图就是之后发生之后的时候，每一次过马路在红绿灯的间隙，他就会人为的搭一堵墙。就这样走过来，然后让人这样走过去。对，就这样的话，就是它起到一个疏导，然后也不会控制人流，也不会让你们产生人挤人，就特别厉害。其实人挤人嘛，不管在哪里都会发生的。对的。
就是你不要觉得啊，因为国内人口多，亚洲人口多，欧洲这种事情也很多，那种什么音乐节啊、人节，哎，凑热闹，人人都会去的，对吧？但是就是怎么样要在这些凑热闹的事情中学会保护自己。就是如果最简单一个就是不去，但这个不可能，因为你就是不去，这个不可能，我都做不到，对，阿姨都做不到。对，就是那你去的情况下，如果你觉得情况不对，你学会自我保护，撤，对吧？那你要觉得你撤不了了，就要去自我保护，就是怎么去。如果你发现自己 stuck 就是处在一个就是动不了的情况下面，你就要想着我要怎么全身而退。有一个老外不是往上面爬？对，有好多，而且我还看到有一些就是那个他们爬上去之后还拉人上来了，但是就是很心痛的，就是后面我听到了有人说不要再拉人上来了，并不是因为他们不想拉人，是因为他们那边也站不下了，就是他们站在那个灯箱上面是有那个的。对，就是太重了就掉下来了。对，就是其实就是这个事情，就是真的就是眼睁睁看很多事情，还有就是有爬，然后还就是他们还说到了一个事情，就是他们说当时很多店，马路边店就他们想进去，很多店都不让他们进。你觉得这个事情该怎么做？关于这个事情，我开始就想说。你先说，你说完我再来告诉你。我觉得吧，你就算让他们进去店里，人做了一个风流，但是后面的人他是不知道前面是有风流的，所以他后面的人还是会往前面走，对，就人会更多。对你这个你就想的损失就会更大。你是理智的，因为我当时的时候，我一开始的时候我就会很愤青，我说为什么不让他进来？你让一个人进来，你可能就能挽救一个人的生命。但是后来我去看了网上很多人说的，就是说他不该让他们进来，因为就像你说的，你放了第一个人进来，你后面的人就是源源不断的进来，但是你只有这么一点地方，然后当大家都发现哇有一个出口的时候，就会拼命的往那里挤，会造成更大更严重。前面的人是觉得有一个出口，后面的人是觉得前面的路松了，我后面继续往。对。这样会造成更多的伤害。对，所以其实从这个事情上面，就也让我们学了很多的东西。因为就是很多东西，你不能只是从一个理性的角度，而不是感性的角度去想这个事情为什么不做，你为什么当时不救，你为什么不怎么样，而是你应该去一个从更理的，这从理性的，因为你可能你开了这扇门之后，你造成更大的事情，你在你那里就会造成一个踩踏事故。那你如果一排都是店比如说一排5个店，2排10个店，你10个店里面每个店再增加3个人死亡的话，那你整个对，而且它一边是墙，就完全是没有电的。对呀，所以就是说，就是这个事情，就是让我们知道，就是很多事情你真的不能光感性的去思维。虽然真的是很遗憾，很多就是这个事情，但是很多时候更应该要去理性的思考，怎样把这个伤亡减到最小。但是最重要的就是，哪怕自己以后去 party 的话，就是要学会自我保护，是一个最重要的事情。是的，就是在任何哪怕遇到危险，不要慌，要想一下自己怎么全身而退。是的。我是夏亮小妹，我是夏亮阿姨，点赞、订阅、加关注，开心路上不迷路，拜拜。